原来这个是一个亿的别墅的一个秘密通道。今天被一个墨西哥业主他的儿子过来看一个亿的一个大别墅，个邦萨雷啊，就离芭提雅的话差不多20分钟车程啊，离邦萨雷海边的话差不多5分钟吧。别墅呢是2个赖多一点，有11、12个房间。 芭提雅还没见到那么大的一个别墅啊！一进来的话呢，这边可以停差不多4、5辆车。整个别墅的话，它有1栋就是这个主栋，然后还有第2、3、4、5，差不多有5栋。第1栋是给主人的，第5栋的话是给这个客人，1栋是给这个工人用，然后另外1栋是还没完成，主人家住的这一栋有2层啊。其实还有第3层，这第3层是拿来 收这个私人物品。那一进来的话呢，这种防滑的这种大理石去做的，所以屋子也好，这个大儿子啊，设计的。那一进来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客厅。客厅的话，这里有这个小酒吧，出去的话就是一整片的这个泳池，上面有4个房间，下面有2个房间，这边一个是主卧。哦，主卧他妈妈好像住里面，所以咱们就不看了。话右手边的话有这个餐桌。 啊，厨房这从清迈来的，都是大理石哦。你看，哟，没带。厨房的话也挺宽的，这个收纳空间挺多的。这地毯价，他之前说他的爸爸买50、60万泰铢吧，全部都是柚木。那咱们去这个2楼看看，这整个楼梯啊都是大理石。 那一上来的这个2楼呢，就有这个4个卧室，都有带这个卫生间的，这个就当做是一个储藏室啊，可以上到3楼。啊，这边还有另外一个卧室，这个阳台是连接这2个卧室，这个泳池井吧，蛮绿道的，这个就真的感觉就像我摄影说的，好像就是那个度假村哦，刚才我们在看别墅，以为就2间能接，原来这个阳台是应该是个 U 型。那我们走到它的这个第2栋跟第3栋，那这边有一个客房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啊，整体来说呢，因为他们家族是墨西哥人，别墅都很墨西哥加泰国风。这是业主他的朋友啊。Hello， 客人房，咱们就不进去看了啊。 喜欢健身的就可以来买下这个别墅，送这个健身房，健身器材都有。然后呢，这边有一个小花园。今天他知道我们来，鸡跟鸭都放在这里，给他走一圈。是那个门口一进来，右手边的话是这个佣人房，上面3间，这边1间，后面有一个小厨房。感觉不到2个赖啊，虽然地很大，对吧？那我带你们来看这个啊。 那之前呢，那边还有一个小洞，本来是要做卧室的，就把旁边这一块地跟这个屋子一起卖。以前是想再做到几栋楼。哎呦，好凶啊！如果你们想知道这个别墅的一些其他的信息，就在这个评论区留个言，我们再约。那我们下期再见。